이렇게 바람아. 好浪漫哦，他是我的韩国朋友明焕哦，我今天带他来到是新竹内湾这个非常有怀旧气息的地方哦。怀旧吗？为什么这边那么怀旧呢？我请当地最帅气挺拔的商圈理事长来告诉你。内湾老街是40年代、50年代，那我们是一个木材矿业的集散地。那现在呢，我们是以客家美食及动漫野姜花系列的食品在内湾吸引更多的观光人潮。哇，那听完真是迫不及待要一起去商圈 GO。我带着明焕来到内湾老街，要带他来吃当地著名的野姜花料理。不过吃之前，老板要我们打扮一下，戴上野姜花做的花冠，再来个 DIY 包粽子。老板娘要先怎么做？就是第一下要先折叶子，要把它折好，折这样子，这样子，对，啊，这样子啊，你跟他讲一下。哎呦，现那个。你为什么比我还？三关键一呀！哎呦，台湾女生都不会煮菜吗？拿饭喽！拿饭呢？我最会了这个拿饭。趁着今天看到没有？哎呦，被明焕发现我对煮菜不是很拿手啦，紧拍死。不过拿下去蒸，这可难不倒我。哈哈，十分钟后就可以吃了。猪肉没有那么肥。嗯，对啊。而且那个里面的饭也是很 Q 的。戏院哦，可是它不是一般的戏院，它是可以吃饭的戏院。韩国有吗？韩国没有啊。没有是不是？那我带你进去瞧瞧。好。边看台湾早期的黑白电影，边吃当地的创意野姜花料理，真的是一大享受呢。这个，哇，你看是什么东西啊？这个是真的煮蟹膏吗？黑蛋糕，你这我也不知道哎，问一下老板。这个是我们的叫紫米黑糖糕。这个跟一般黑糖糕怎么不一样？跟黑糖糕不一样，因为紫米比较难做，所以一般整个内湾没有人做。哦，这样子。它发酵时间就15个小时。更黏，更 Q。更 Q 哈。之前你有在旅游市场看过的很好吃的抹吉店，我要介绍你。很好吃，抹吉不是就抹吉加个花生而已吗？哎呦，你是真的台湾人吗？还是我是台湾人？先进去吧，这里的抹吉很特别的。真的是我们家的抹吉跟外面比较不一样啊，外面的都糯米做的，我们家全部都是纯牛奶。纯牛奶哦。对对对，你们吃看看。不讲我真的不觉得它是抹吉耶。好好吃哦，很好吃，所以我说不出来。既然来到客家村，当然要来体验客家园用来招待贵客的擂茶，口感香浓，不苦不涩。怎么样？真的跟抹茶完全不一样，不一样，都很浓，对不对？欧巴，你今天第一次跟我出来旅行，感觉怎么样啊？因为在韩国没有怎么那么怀旧的地方，韩国人比较喜欢那个尝新的嘛。哦，压力很大哦。带你去另外一个铁道文化更丰富的地方。于是新闻黄静、杨伯爵新竹采访报道。